红，又被称作红姑，1960年2月16日出生于香港，知名演员，香港小姐出身，一直致力于环保事业，天生丽质，带有一种淳朴天然气息，其表演自然流露，在多部电影中都散发出迷人魅力。一头卷曲的头发充满风情妩媚，再加上一张美丽动人的脸和真诚低调不争名利的个性，一度被公认为性感女神，台湾地区十大性感女人之首。汤镇业和钟楚红作为香港演艺圈的一线知名演员，曾经也有疯狂的过去。近日有网友曝光了二人在29年前1984年拍摄的情侣电影的剧照，二人可谓倾力演出。在窥镜中，汤镇业与钟楚红那一场大胆床戏上，可谓给观众留下深刻印象。此片描写了复杂的男女情欲故事，情节悬疑，耐人寻味。内容讲述了一夜少女玻璃用望远镜偷窥临近四周时，揭发了一宗命案。但警方调查过村内居民，揭开彼此间错复杂的情欲关系之同时，还是不知谁是受害者，谁是凶手。